一条鱼第一次见到废弃的淡水螺壳，也会把它推到沙地上，转正，挖坑，埋起来，只露出洞口。我们本来会说这是本能，但如果你把它刚挖好的坑填平，它会回到原来的位置重新挖。把贝壳提前摆成尖端朝下，它就不用再花很久反复挖坑挪壳，提早进入盖沙子的阶段。把壳拿走，它就停下来。这不像一个固定按钮。这篇登在 Current Biology 的论文研究的是一种住在贝壳里的磁雕，学名 Lamprologus oscillatus， 生活在非洲坦干伊卡湖。德国马克思普朗克生物智能研究所的团队把这种鱼怎么建巢这件事拆开了，拍下它每一步动作，干预它的进度，改造它选的壳，最后看见巢后它脑里哪些区域留下活动痕迹。本能这个词原来不止一层，它到底是不是学来的？研究团队养了5条雌鱼，从小放在没有贝壳的环境里，整个成长过程中没见过任何螺壳。长大之后，第一次把它们放进有壳的水族箱。刚开始它们很害怕，会躲在沙子里，绕着鱼缸试探，甚至先在鱼缸角落自己挖了几个坑。但只要进到壳里，开始接触壳，它们也做出了一套和熟练鱼相同的动作，把壳推进沙里，挖坑，把壳旋转成尖端朝下，再盖上沙子。5条里有4条，最后做出来的巢跟从小接触过贝壳的熟练鱼几乎一样。他们从来没看过任何同类示范，不靠示范也知道巢大概该长成什么样。这部分是先天的，但先天不等于死程序。研究者一边拍摄建巢过程，一边在中途打断它。第一种干预在于挖好坑，还在继续挖的时候把坑填回去，连续这样做，最多重复10次。对照组的鱼平均花91分钟把壳摆到位，被反复填坑这组这一阶段拖到了184分钟。但他没有放弃，也没有换地方，他回到同一个被填平的位置继续挖。第二种干预反过来，在鱼缸挖了10分钟之后，研究者直接帮他把壳立成尖端朝下放进坑里。对照组这个阶段平均要91分钟，这一组在大约10分钟后就进入下一阶段盖沙子。他省掉了后面那段反复挖坑、挪壳、调整角度的过程。第3种干预把壳整个拿走，他停下来，在原来的位置尝试了一下，然后就推到水族箱角落，不再做了。填坑就重挖，壳摆好就直接盖沙，壳拿走就停下。建巢的顺序不是一条不能改的链条，它有几个检查点串起来，坑挖好了没？壳立起来了没？壳还在不在？每个检查点看见什么状态，就切换下一个动作，或者回到上一步，回到那5条从小没见过壳的鱼。第一次他们确实建出了巢，但很慢。第一次平均花了748分钟，超过12小时才把整套流程完成。动作也笨，抓壳的位置不对，常常去咬、推、撞壳上各个位置。把同样的鱼带回原来的环境，过10天再放回有壳的场地。第2次平均250分钟，一半都不到。第3次仍维持在几小时内，没有回到第1次那种慢。更意外的是1年之后，研究者让这些鱼回到没有贝壳的环境，整整1年后再放进有壳的场地。如果只看开始接触壳之前的等待，第1次平均超过1000分钟，1年之后平均8分钟就进了壳。真正开始做之后，整套建巢平均266分钟完成。虽然还没有完全到熟练鱼那么快，但已经远远没有第1次那么慢。而光看别的鱼怎么建，效果不大。隔着透明挡板观察熟练鱼示范的那组，后来自己上场时，并没有比完全没见过壳的鱼更快。也就是说，对巢最后大概要长什么样，它似乎先天就有方向，动作的熟练度则要自己练出来。经验修的不是家应该是什么样，是我的嘴巴和身体要怎么把它做出来。接着，他们不再动鱼，而是动壳，看它会接受什么，会拒绝什么。先看壳的内部，这种螺壳里面本来有一根中央轴，
可以叫它贝壳里的螺旋柱，整个贝壳的内腔就是绕着这根柱子盘上去的螺旋形空间。研究者用 3D 列印做了3种壳，一种正常有螺旋柱的，一种把柱子拿掉变成空壳，一种把柱子换成一条直直的管道。3种壳一起放进场地，看鱼会待在哪一个，会在哪一个里面建巢，晚上会去哪一个里面睡觉。熟练的鱼超过80%的时间都待在正常的螺旋壳里，直管那种只待大约7%的时间，空壳那种9%多一点。从小没见过壳的鱼选择也偏向正常螺旋壳，而不是直管或空壳。他要的不是随便一个空洞，他要的是里面有螺旋形通道的壳。论文里明确写进结论的一句话，可被当成巢材的东西是一个带有螺旋形内腔的物体。这根柱子和螺旋内腔似乎是他判断这个壳能不能用的关键。如果柱子不在，他就很少把这个壳当成能建巢、能过夜的家。内部是玩，再来是外形。研究者再次用 3D 列印做了3种改造壳，一种是左旋壳，圆形螺壳是右旋的，这种把整个螺旋方向反过来；一种是压扁的壳，洞口和主要壳身不变，只把壳间那一段压扁；还有一种是拉长到6.5公分的长壳。熟练的鱼都会去和这3种壳互动，也都会启动建巢的整套动作，但它们的行为明显受到了形状影响。面对左旋壳，刚开始它们抓的位置不对，它们先用了原来右旋的抓法去拖去推，慢慢它们调整了，抓住内侧的唇，反方向旋转。同一条鱼自己学会了把抓法翻过来。面对长壳，它们挖得更久，但坑还是不够深，把壳立成尖端朝下几乎不可能。最后它们选择把壳平着放在沙里，一样盖上沙子，做成一个横躺的巢。形状变了，动作会跟着调整，但物理上做不到的事情，鱼也做不到。也就是说，这套建巢顺序不是只认得一种壳就锁死，它能适应外部形状的变化，但有真实的物理上限，行为上看起来像是在比对状态。那么脑里有没有对应的痕迹？研究者用了一个叫做 CFOS 的标记。CFOS 是一个基因，当神经元最近活跃过、被使用过，这个基因就会被打开。把它染色之后，你就能在处理过的完整脑组织影像里看到最近活动留下来的分子痕迹。实验分3组鱼，每组6条。第一组是正在建巢的鱼，第2组是住在已经做好的巢里但没有再建的鱼，研究者管它叫房主。第3组是放在没有壳的水族箱里的对照组。45分钟的观察窗口之后，把整个脑取下来，看 CFOS 的讯号分布在哪里。比较明显的讯号出现在端脑的几个区域，尤其是叫做 DL 和 DC 的位置。其中 DL 这个区域在鱼类脑里常被认为和哺乳动物的海马同源。海马是哺乳动物脑里和空间记忆、地点记忆高度相关的一个区域。如果把建巢鱼的讯号当作100%，房主鱼大约是58%，没有壳的对照鱼只有大约13%。换句话说，建巢时端脑里这些区域的近期活动痕迹更多。要说清楚， CFOS 只能告诉你这个区域最近活跃过，不能告诉你这个区域控制了建巢。这是相关性的证据，不是因果关系。所以论文最后用了另一个词 Cognitive Template Matching， 可以翻成拿眼前的状态和脑里的一个目标标准做比较。意思是这条鱼的脑里可能存着一个关于合格的家应该是什么样的标准，壳立起来了没，洞口能不能进去，坑挖得够不够深。他每做一个动作就拿当前的状态和这个标准比一下，差太远就修，接近了就进入下一阶段，达到了就停。本能这个词原来太简化了，它不是一个被按下去的按钮，也不是一条从头到尾不能改的程序，它更像是一套有目标、有检查点、可以被经验打磨的行为。但论文也很小心地画了一道边界。这是一种生活在非洲坦干伊卡湖的鱼。这篇研究看的是实验室里饲养的 Lamprolicus ocellatus。
核心行为和脑活动实验主要用成年词语，样本量不大。脑区活动是相关性，不是因果。心理模板这4个字是对行为和神经活动的一个合理解释，不是说这条鱼会像人一样在脑里想象一个家的画面。它不是小建筑师，它是一条一边动作一边比对状态的鱼。而我们本来以为的那个本能按钮，拆开来看，至少有先天的一套目标，灵活的顺序，可以被练习打磨的动作，还有建巢时脑里某些区域会留下更强的活动痕迹。按钮这个比喻就不够用了。